Hello，大家好。圣司机的震荡波已经不是什么新鲜玩意儿了，可是实在忍不住它这种精细的机械结构的诱惑，所以呢，它来了。男人嘛，至死是少年。开箱啊，满满的一大盒子的零件啊！来，让我们看看这里边都藏了什么样的宝贝。下面是所有板件的展示。一共有4种颜色的板件加一板透明件。零件上有非常丰富而且精细的机械细节，这些细节呢线条十分的锐利，绝对没有那种肉肉的感觉。大家看这个灰色的零件，哇，这该死的满满的机械感啊，简直，爱了。银色板件的漆水质量还是比较不错的，上面呢没有明显的水纹，而且颜色呢也都非常的统一平滑。板件上多为外甲零件，这里呢给了大量的隐藏水口，这个必须得赞一个。紫色板件就要差了些，上面有明显的水纹，永远的痛啊！震荡波的说明书有一个非常好的地方，就是呢每一个部位它都会把所需要的板件告诉大家，这一点呢非常的棒。